又搁要找我？哦，过年到我是足无用的哦，真正爱拼钱呢，一个某三个囝爱饲，搁五个囝咧过年。即摆要开年尾，要有年尾哦。我敢若知哈密瓜有哈尾啦，什么年尾？啊，穿开年尾哦。有啊，要穿个红记记就对啊啦。讲人讲红水乌大班，白色的欠人，啊不是啊，白色的雇人员啦。我知你又搁要甲我创啊？袂啦。你看我这个面够像财神，我看我较像个虎神啊。你讲安尼叫做年尾，你是当作即摆要拍功夫片，我是功夫内底咧弹琴的，迄个青梅哦。大家好，我低过量啊。喂，卖阁甲我创啊啦，这安尼是好高年呢啦。哈哈哈哈！大家好，我就是咱个宝岛叫卖哥，什么都能卖才能叫做哥。对，坐一张圆圆，今年你才会赚钱。坐一张几排，讲拖拉机若开入来，到死几排，啊不是啊？今仔日新正年头，还要要甲你介绍啥物件？这红记记的味味的排骨鸡面，予你初一食到十五，阮某食到大肚，害我即摆又要走咯。人讲初一炸，对哦，抢头香，味味的排骨鸡肉酱越嚼越香，满口生香，打亲了就不会被打枪。初二炸回娘家，老人囡仔拢爱吃。初三讲困到饱，中昼来起来吃一碗，甲恁翁饲好饱，伊就袂出去外口乌白趴。初四讲接神，吃落有神，袂规工戆神戆神。初五过开，公司团拜迎财神，财运桃花拢总开。钱仔囝若看到你的手，堆堆堆。嘿，你是来抢死你啦！初六讲有肥，一年365天有造轿好年冬，拜骨家来甲吃落，做工就真轻松。初七讲七元爱吃面线，咱来吃味味的排骨鸡面，卖甲高登，让你吃到天长又地久。跟我同款，可以。很久、哦、哇！看这么小叮当，车北公哦，完全快乐的时间，手提就过去啊！泡面界的米其林，台湾 number one。安慰一下过年哦，玉族的小心灵。车到讲天公这，天顶天公地下母，故讲阮某客啊，讲跟我较相当。食排骨鸡块啊，你食便当，食了人会成功，袂像我来细汉跋倒，伊无好大汉空空徛这个话哩当。车十讲食食排骨鸡来配咱的年菜尾，别有一番好滋味。十一讲请囝婿，丈人囝婿讲无话讲，排骨鸡一人一碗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要食嘛无外久啊。说啥呢？十二号，查某囝讲转来食暗糜啊，配挂菜，配一碗烧滚滚的鸡汤。开下日哦，带恁老母去白头公泡汤。十三讲关老爷生，讲关公走未成，排骨鸡哪吃哪输赢，予你乐透十号啊，八笑拢中赢。十四月更讲月娘更更照着咱两人的尻川，一碗来甲吃落，两个人保证拼到天光。我够了没有？十五公元宵米，吃元宵，猜灯谜，吃味味排骨鸡米、哦，还有制造日期。哇，卖琉璃啰嗦，德国道菜都还必把公庆皮高帮打。总共一句，过年就是爱食这红记记的味味的排骨鸡面，让你年年春，年年富，趁钱起大事。初一食到十五，人人拢有好头路，你讲好冇？味味的排骨鸡面。哦，有够香！啊，哦，袂歹哦，哦，小麦哥，即届都无共叫呢哦。新正年头咧，讲吉祥话，阁有你共叫的哦。